话说每次下班以前啦，跟家里那位男士一起下班坐在副座，我自己就会开自己的话匣子，然后东说西说，东问西问，然后他也不见得需要回答我。然后有一天呢，我就问他说：我这样子一直讲，你会不会觉得很吵啊？他说不会啊，就是一种白噪音。然后后面又接着说，其实他觉得我蛮适合就是练习自己讲话的，就是如果自己可以不用找一个肉身或真实人类的对象，然后去心中很多的其实没有成型的一些有的没有的话，做一些输出或道出来，那或许我坐在副座的时候就会安静一点。我忘记他是不是这样讲，但是会不会就是因为这样，过了好几年之后就真的就付诸实行试试看咯。到目前为止发现，即便是这样，在旁边碎碎念的，就是自顾自的要跟他说话这件事情，好像也没有减缓，还是一样。我好像还蛮喜欢说话的，是吗？晚安。